这部由钟汉良主演的乔峰号称是史上最黑的乔峰，他为了演好这个角色，不惜晒黑自己，蓄起胡须，力求从细节做起，由外形到内在都在完成这一转变。只见他脚踏滑板，以霸气的姿势出现在荧屏之上，引来了无数女性粉丝的尖叫声。只因为大宋末年，辽夏两国联盟举兵攻打大宋，得知情况后，乔峰被丐帮帮主汪建通派去阻拦对方的进攻。乔峰的身手十分的了得，他以一己之力阻挡住了对方的进攻，并且击败了对方的主帅。而另一边的丐帮汪帮主正焦急地等待着乔峰的归来。这时丐帮长老白世敬急急忙忙跑了过来，帮主，不妙了，廖军大队这人马已经赶来了，马上传令下去，速战速决。是。伴随着阵阵狗嚎声，汪帮主立马意识到这并不是真正的白世敬，他立即使用玉扳指抵抗，在强大的内力在敌人脸上留下了深深的痕迹。他立马起身，一寸一寸震断了对方的武器，并将他击退了数十米之远。你到底是谁？为何易容成白世敬？来偷袭老夫！只见此人不急不躁，立即向汪建通释放金蝉丝，而汪建通一个不慎惨遭毒手。大黄见状想要救主人，不料被金蝉丝划成了两半。阵阵微风终于吹开了此人的身份，原来他就是燕龙渊，其另外一个身份就是姑苏慕容博，也就是慕容复的儿子。他此次的目的就是挑起大宋与辽夏的矛盾，从而光复他的大燕国。我绝不容你丐帮毁了我辽夏结盟的大计。随后他挟持了汪帮主来到丐帮大伙的面前，要求丐帮放下武器束手就擒。可汪建通霸气地说道：忘记此纪律，绝不能让赫连铁树活着，打狗阵法。丐帮及此纪律，绝不能让赫连铁树活着，打狗阵法。随着丐帮副帮主一声令下，丐帮弟子立即展开了打狗阵法，是要将反贼一网打尽。可就在这时，鹰击长空响彻云霄，帮主汪建通见状深感欣慰，因为这是乔峰的随身宠物，说明乔峰就在附近，而且他已经完成任务了。年轻人，你能于万军之中生擒主帅，老夫佩服啊！少废话，你快放了我们帮主，我们以人换人。怎么样？听闻此话，乔峰陷入了两难中。此行的目的就是不能让辽夏结盟的阴谋得逞，他自己的安危不足为当。可眼前被劫持的人是恩师汪建通，所以乔峰再三犹豫，因为交换人质一定会给大宋带来史无前例的灾难。要是不交换，那等于是自己亲手杀死了授业恩师，真是自古忠义两难全啊！就在这时，副帮主马大元大怒：乔峰，你不要优柔寡断，不分惊动坏了大事。毛大哥，我失意已决。好，有情有义，好男儿，我们一起放人吧。好。说罢，乔峰爽快地放开了赫连铁树。本以为此事就此结束，怎料燕龙渊交换中途使用诡计，他再次使用金蝉丝刺伤了汪建通。乔峰见状大怒，立即飞身而起，给了赫连铁树致命一击。燕龙渊趁此机会背后偷袭乔峰，不料被乔峰强大的内力震退，稳住步伐后，他命令士兵向乔峰全力进攻。被逼无奈下，乔峰只好使出了绝学降龙十八掌。这一瞬间，空气撕裂，尘土飞扬，不愧是金庸笔下的天下第一掌。在强大的输出下，地面开裂，这些士兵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就坠入了裂缝之中，生死不明。此战乔峰大获全胜，但是汪建通也因为金蝉丝身受重伤。他回到丐帮后就安排后事，他将帮主之位传给了乔峰。乔峰定当谨记恩师教诲，与丐帮诸兄弟同生死，共存亡。到了深夜，汪建通又把乔峰的身世的密信交给了副帮主马大元，并嘱咐这份信不到万不得已不能拿出来查看，包括他自己。之后马大元按照汪建通的嘱托回家后，就将其藏了起来。可没想到这封信最终被马大元的美娇妻康敏看了去。康敏，这封信你都看到了。小女孩第一次下山采药，就发现了一条千年难遇的金线赤尾蛇。此宝贝不仅剧毒无比，但还是个驱百毒的宝物。小女孩为了抓住这条金线赤尾蛇，已经在此地埋伏了10天10夜。就当她准备上前抓捕时，不料被一个从天而降的帅小伙坏了好事。他起身围着帅小伙四处查找，却不见金线赤尾蛇的影子。于是他大怒：赤尾金线蛇3年才出来一次，多少帮那养杂刀做药引子，我在这等了10天10夜才等到他，就被你这个从天而降的臭小子给弄跑了。你在这里等3年，给我抓一条来。就在两人争论之时，小女孩再次听到了金线赤尾蛇的声响，她立即示意帅小伙不要动，自己则围着他四处寻找。这一举动让帅小伙十分尴尬。就在他们两人手忙脚乱之时，金线赤尾蛇再次出现，帅小伙赶紧一把抓住，可还没高兴过3秒，金线赤尾蛇再次挣脱逃跑。女孩十分不甘心，对他再次进行了大追捕，岂料宝物跳入了湖中，而女孩也不加思索，随着他一跳而下。
全忘记了自身的能力。救命啊！帅小伙听闻求救声也一跃而下，他看着缺氧的女孩一点一点下沉，被迫无奈下，帅小伙只好给她做人工呼吸，将自己的氧气渡给她。渐渐的，女孩清醒了过来，她看着阳光下的金线赤尾蛇十分闪亮，于是她用力推开桥，终于一把抓住了金线赤尾蛇，但外面等待她的却是一场灾难。狗丫头，赶快把蛇交出来！兴许还能饶你不死。原来无量剑派的佐子木早已跟踪他多时，为的就是这条金线赤尾蛇。可女孩完全不顾他的恐吓，直接将蛇装进了口袋中。佐子木见状，立即让小弟对她进行逮捕。可惜小女孩武功高强，这些小喽啰压根无法擒住她，于是他们只好对一旁的帅小伙出手。原来帅小伙名为段誉，是一个读书人，压根不会武功，最终被佐子木生擒，用来威胁一旁的钟灵，把蛇给我扔过来。钟灵念在段誉刚才在水中拼死相救，被迫无奈下只好用金线赤尾蛇进行交换，可半路杀出个司空玄抢走了金线赤尾蛇，于是佐子木将所有的目光都集中在司空玄身上。钟灵趁机放出闪电雕，咬伤了司空玄，金线赤尾蛇再次挣脱逃跑，可闪电雕极其灵敏，随之就对其捕食殆尽。啪啪啪！司空帮主，你真是得不偿失啊！现在蛇没了，你又身受剧毒，我佐子木大人大量，就不为难你了。告辞。说罢，佐子木便带着弟子离开了此地。而身中剧毒的司空玄破罐子破摔，一把掐着钟灵的脖子，让他交出解药，要不就与他们同归于尽。百般交集下，钟灵说道：“这雕是我爹养的，我不要解药，没这死雕咬伤了，能活7天。”我爹说了，能活7天，给这小豆腐7日断肠法。司空玄令弟子强迫段誉服下毒药，并让他在7天之内找到解药再来赎回女孩。段誉被逼无奈，随即带上钟灵的贴身物件，赶往钟灵家中取解药。可没想到刚出山谷，又遇到了无量剑派的弟子。原来佐子木想借刀杀人除去司空玄，现如今阴谋得逞，他们想威逼段誉询问情况，不料段誉被逼无奈下闯进了无量剑派的禁地，并跳入了一个神秘的山洞。偶左千里去，来者何也？言报署名来，在下姑苏慕容复，知道你们丐帮的乔帮主打狗棒法十分了。今日我姑苏慕容复也来请教。北乔峰南慕容的名字想必大家都是很有名，但也不知道他慕容复哪来的勇气挑战氪金大佬乔峰？难道是梁静茹给的吗？原来慕容复为了坐上武林盟主之位，早在几天前他就假扮赫连铁树夜袭丐帮。手无寸铁的乔峰为了救下白世镜，竟不惜以身挡目标，结果身受重伤。五位长老击退敌人后，立即给乔峰疗伤，却仍不能将毒素排出体外。西域的寒谷，我从未见过。帮主，你为我而上，白世镜就是耗尽所有的功力也要救你呀！经各位长老的全力救治，也只能暂缓毒素的蔓延，所以慕容复才敢在今日的泰山武林大会上叫阵乔峰。白世镜听闻后大怒，杀鸡焉用伞诱导。老白宝，请领教了。说罢，白世镜立即拿起破甲锥攻向慕容复。只见慕容复飞身跃起，轻松化解了白世镜的进攻，还将他的破甲锥扔至一旁。随后他又以一笔之道还施彼身的本领将白世镜牢牢捆住，而这套武功正是白世镜著名绝学缠丝擒拿手。缠丝擒拿手，一臂之道还施彼身，果然厉害。副帮主马大元见状也立即加入了战斗，因为他发现慕容复就是冲着重伤的乔峰而来的，他不能让慕容复的奸计得逞。可慕容复的武功实在厉害，还没几回合，马大元也输给了自己的成名绝技。打主，丐帮接连战败了2位高手后，台下的欢呼声一片，他们都拥护慕容复为武林盟主。一旁的乔峰再也坐不住了，因为他作为丐帮帮主，如果只会藏头缩尾，那么丐帮弟子一定会心寒。所以这一战，他即使是身负重伤，也一定要与之一战。慕容请赐教。公子接剑。慕容复接过长剑后，就朝着乔峰蓄力一击，剑法百般多变，台下的观众十分震惊。这是还是两降魔剑？现在说的好像是一字会剑门的剑法。他现在用的是冯家寨的五虎断头刀啊！慕容复花里胡哨的剑招变幻万千，打得重伤的乔峰连连后退，而这也是他一直所期待的，因为要坐上这中原武林的盟主之位，就一定要当着天下人的面堂堂正正的打败乔峰。可乔峰又岂是那么容易被打败？
他接二连三的被挨打，其实一直在消耗慕容复的内力，为的就是在重伤的情况下使出降龙十八掌，因为只有这一招蓄力一击才有机会取胜。而慕容复见状也立即使出绝学斗转星移化解降龙十八掌的威力。然而这一切只是徒劳无功罢了，毕竟降龙十八掌是金庸笔下的天下第一掌，一招过后慕容复就身受重伤转身离去。眼前这个帅小伙坠入悬崖后，因祸得福来到了神秘的山洞，还找到了2本足以傲视群雄的武功。凌波微步。原来小伙本是地主家的傻儿子，他为了逃避家族安排的联姻，于是他选择了逃跑，不料半路坠入悬崖，有缘结识了钟灵，之后因为惊现赤尾蛇惹下了麻烦，还遭到了无量剑派的追杀，慌不择路下他跑进了无量剑派的禁地。小子，这可是我派的禁地，连本派弟子都不能入内，你赶快给我出来！在对方的恐吓下，段誉一不小心坠入了悬崖，而悬崖底下却是别有洞天。等段誉再次醒来的时候，大吃一惊，眼前竟是一副栩栩如生的雕像，雕像上的女子美若天仙。段誉见状，情不自禁的念道：神仙姐姐。就在这时，有一滴水珠打破了美好的意境。段誉顺着泉水滴落的方向望去，源头竟是雕像胸部的位置。这无意的冒犯让段誉十分不安，于是他连忙下跪，诚心诚意的给雕像磕头。这时奇妙的一幕竟然发生了：后手千变，攻我驱策，遵行我命，百死无悔。等段誉仔细看清的时候，石壁上隐约出现了3个人头像，这应该是张无忌的爱情故事吧。等段誉看完这场凄凉的故事，泪流满面，一时之间让他身临其境，难以释怀，仿佛自己成为了石壁上的男主。就在这时，一道厚重的石门突然倒塌，段誉迈着好奇的步伐走了进去，没想到石门后面另有乾坤。一入古学者，皆为有缘人。北冥神功，凌波微步，唯我逍遥派武功精要，愿与之共享。可是共享之前还有前提，那就是学成之后杀尽逍遥派弟子，这让从未涉及江湖的段誉十分疑惑，因为他压根就没听说过逍遥派的名号，更不知道这2门是什么样的武功。就在他百思不得其解时，身后的石台出现了剧烈的震动，随之而来更是惊人的一幕。这时突然有2本金灿灿的卷轴出现在段誉眼前，他怀着好奇心上前打开了机关内的2部卷轴。不料这些武功好像有魔力一般，就连从不喜欢学武的段誉都爱不释手。随着他的阅读，卷轴上的武功也随着自动化型的模式灌入段誉的脑内。可令他想不到的是，此刻发生的一切都将彻底改变他的一生。沉浸其中的他也快速看完了这2本武功秘籍，不料卷轴的末端突然断裂，随之而来的竟是卷轴瞬间化成了灰烬，并伴随着强烈的风暴直接将段誉送出了洞外。满级大佬段誉即将上线。大师，你先请。承让了。问起狠人哪家多，当属少林第一家。眼前这位高僧居然自断脚趾，连眼睛都不眨一下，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呢？原来就在刚刚，段誉和穆婉清被人关在小黑屋里开刀帖，而抓他们之人就是江湖恶贯满盈的段延庆。得知情况后，大理保定地段证明立马出场救援段誉，可是他也未能战胜这个段延庆，还被他打成了轻伤。于是他回去后只好邀请高僧黄梅大师，让他进入万劫古营救镇南王世子段誉。闻听施主奇艺精湛，不知可有雅兴与老僧对弈一局？段延庆面对大师的求战，只露出了微微一笑，随后便拔出拐杖向大师进攻。可想而知，他压根就没把大师放在眼里。好在大师武功精湛，化解了这突如其来的致命一击。大师站稳脚步后，立即飞身而上，朝着段延庆一记大力金刚。只见段延庆也立即飞身躲避，并以一阳指功力在石盘上画出棋路。大师见状，立即使用大力金刚依葫芦画瓢。不久之后，两人就用强大的内力划出了一张纵横19道的棋盘。好功夫！施主功力高深，棋艺上想来也定胜老僧10倍，还请施主能让上3子。大师何必过谦？要决胜败的话，自然是公平对弈。现如今棋盘已画好，等待双方的是谁先走这第一步。你是主，我是客，我先下。慢着，天龙不压地头蛇，我先慢。既然你我2人都不肯相让，那咱们就猜数定先后吧。大师为了能在对弈中先发制人，于是提出了一个简单不能再简单的问题，就是让对方猜自己70岁后2只脚的脚趾是单数还是双数。生性多疑的段延庆自然知道此事有蹊跷，于是他反其道而行，猜的是双数。但令他万万没想到的是，自己无论怎么回答都是错误的。
到70岁时，老僧2只脚的脚趾就是单数了。不错，大师，你先请。话音刚落，只见大师快步上前2指蓄力，施展的正是天龙寺的大力金刚指。段延庆以一阳指应对，两者内力激荡，震得周边水花四溅。此战虽比不上真龙棋局，但也是极其罕见的对弈。几个回合下来，大师发现低估了对方的实力。就在一筹莫展之际，一旁的段誉开口指导，大师一招大力金刚成功解下了棋局，但也惹得段延庆大怒。做官不与真君子，自作主张大丈夫啊！说罢，他随即向段誉发射暗器作为警告。段誉心知自己如果再像刚刚那样明目张胆的提醒，必将会遭到段延庆的毒手。于是他灵机一动，在小和尚的背后画出了棋局的走势。随后小和尚将这些步骤传达给了师傅，而大师利用这些步骤打败了段延庆。以大师的棋力，尚未达到此境界吧？各路英雄们，你们睁大眼睛看看吧！段正淳的宝贝儿子，还有他的私生女，赤身露体，共处一室，做出什么样的好事来呢？大家睁大眼睛看吧！眼前这个坏老头现在幸灾乐祸，不料下一秒就实力打脸。随着铁门缓缓开启，段誉抱着一位衣衫不整的女子从屋内走了出来。坏老头的脸上表情瞬间发生了360度的变化，因为此女子就是他的宝贝女儿灵儿。怎么会是你啊？说罢，钟万仇连忙从段誉手中夺过钟灵。他怎么也没想到里面的人竟然不是穆婉清，而是自己女儿。穆婉清呢？穆婉清一定还在里面。穆婉清，穆婉清，穆婉清！钟万仇进去后并没有找到穆婉清的踪迹，因为他早已被人偷梁换柱，这让钟万仇恼羞成怒。为了不让天下人看笑话，他只好拔出武器结束自己女儿的性命。好在段正淳及时赶到，救下了钟灵姑娘。姓段的，这是我的家事，关你什么事？什么你家事？现在你女儿可是我段家人，什么时候变成你段家的人了？你对我玉儿可太好了，怕她一个人寂寞，竟让你家千金来相陪，在下感激不尽。这让钟万仇气急败坏，此刻的他早已丧失理智，即便是宁为玉碎也不瓦全。怒火中烧的他只想杀了钟灵洗清耻辱。可就在他下手之时，4大恶人之一的云中鹤再次挡下。然而他没有这么好心，他只是觊觎钟灵的美貌，并想要占为己有。于是他趁众人不备之时，带着钟灵离开了此地。而此时钟万仇心中即便有再多的不爽快，也不想将女儿拱手让人，于是便追了上去。而另一边的段延庆正与黄眉大师对弈进入了白热化，棋局也逐渐进入了僵持状态。就在段延庆准备孤注一掷的时候，段誉及时将他手中的拐杖牢牢控住，情急之下竟然激发了他体内的北冥神功。一股强大的吸力让段延庆欲罢不能，还逐渐丧失内力。在段誉的百般干扰下，最终段延庆落子失误，未能落在自己想要的位置，同时也输掉了这场比试。阿弥陀佛，棋差一招满盘皆输，施主为何如此大意啊？这让骄傲的段延庆怒不可遏，只有杀掉段誉才能解他的心头之恨。就在这时，段誉再次激发了被动技能凌波微步，还对着段延庆百般羞辱。段延庆看着这一个个出乎意料的武功，再加上刚才内力的大消耗，即使他一阳指再厉害，也只能转身逃离，暂避锋芒。难道他是怕被围攻，才认输逃走的？如果你能把一阳指修炼到1品，还用再练其他武功吗？眼前这个武功高强的男人名叫鸠摩智，外号大轮冥王，他是吐蕃国护国法师。这次独闯天龙寺的目的就是为了获得大理最强剑法6脉神剑。得知情况后，大理保定帝段正明立即剃度出家，加入天龙寺共同抵御外敌。不容大师也将6脉神剑其中一剑交给了他。6脉神剑并非真剑，乃是以一阳指的指力化作剑气。本陈师弟一阳指功力雄厚，你就来练无名指关冲剑。只见段正明随着大师模样依葫芦画瓢，也学会了一招6脉神剑。而另一边的鸠摩智也按照约定时间来到了天龙寺外。善哉，大轮冥王已到，你们准备的怎么样了？虽不纯熟，但足可迎敌。说罢，大师就把鸠摩智请了进来。
只见鸠摩智胸有成竹，缓缓走进大殿，心中暗想今日势必要将六脉神剑收入囊中。他一踏进大殿，双手立马合十，门窗也随之关闭，上来就给了天龙寺一个下马威。段正明见状说道：“玉儿，一会儿有场激战，伯父不能分心保护你，你到后殿去吧。你就站在我身边，任凭那大轮冥王再厉害，我也不会让他伤到你一根毫毛。”听闻此话，鸠摩智一眼便看出了枯荣大师的功法，而且他已练到了半枯半融境界，距离如来佛的非枯非融一枯一融的境界也只差一步之遥。冥王博学精深，果然是名不虚传呐。随后鸠摩智以多年前慕容博的遗愿为措辞，向天龙寺讨要六脉神剑剑谱，并从怀中掏出3本少林72绝技中的指法作为交换，还当着所有人的面演示这套指法的厉害。可枯荣大师压根就没放在眼里，因为在他眼里武功没有优劣之分，只有功力才有深浅之别。指法无优劣，功力见高低。鸠摩智眼看枯荣大师不领情，于是他破罐子破摔，与天龙寺几位高僧展开了一场激烈的对战。但不得不说，鸠摩智确实有几把刷子，他面对几位高僧仍然不落下风，反倒是一旁的段誉在观战中竟然记下了整套六脉神剑。没想到你有过目不忘的本事，真是我段氏之福啊！而其他5位高僧因为内力不足，仅学习了六脉中的其中一剑，在经过长时间的战斗后体力不支，竟被鸠摩智一记火焰刀震退。好在枯荣大师的枯荣禅功足够强大，才挽回了天龙寺的颜面。枯荣大师的禅功果然是厉害呀！随后他又表示，慕容博当年所仰慕的六脉神剑剑法，并非是6位高僧每人修炼一剑的剑阵，所以在他的眼里，六脉神剑被收藏在天龙寺内就是暴殄天物，真是英雄无用武之地。既是无用武之地，就留给有缘之人，我等不必再修炼便是。话音刚落，这套名闻于世的六脉神剑就被枯荣大师点火销毁了。鸠摩智眼看计划失败，立即使用少林龙爪手一把擒住段正明，企图威胁大禹。一旁的段誉眼看大伯有难，百般焦急下竟然使出了观战时学会的六脉神剑。可段誉的六脉神剑尚未成熟，和他的被动技能北冥神功一样，只有紧急关头才能使出来。幸好他的六脉神剑没有练到随心所欲的地步，这让鸠摩智内心大喜，他随即闪现来到段誉身前，拉着段誉飞身而去。莫非大哥你就是天下第一大帮丐帮的帮主乔峰？书接上文，鸠摩智将段誉掳走后一路北漂，来到了姑苏燕子屋。随后他以焚烧段誉为借口，欲想进入藏书阁学习更高深的武功。岂料接待他的是慕容复的2位侍女阿朱和阿炳。段誉见2位小姐姐长得如花似玉，他随即学起了老父亲的撩妹功夫，想取得2位小姐姐的帮助。鸠摩智见状大怒，赶紧吃饭，吃完饭赶紧赶路。阿朱眼看鸠摩智并非善类，他立即拨动琴弦打开陷阱，将鸠摩智沉入了湖底。随后他们3人为了避免鸠摩智的追杀，立即乘坐小船离开了燕子屋。但没想到行驶途中船只意外渗水，情急之下，他们3人就近原则将船只停靠在曼陀山庄就近休息。也就是这一场意外，让段誉恰巧遇到了自己的一生所爱。神仙姐姐，你是什么人？怎么会到这儿来？对不起，王姑娘，这位是来燕子屋做客的段公子，打扰了，我们这就走。说罢，阿朱连忙拉着段誉离开了此地。但就是这一次相遇，王语嫣从此成了段誉魂牵梦绕的牵挂。他离开曼陀山庄后，看见一处酒楼尤其热闹，于是段誉带着忧愁一个人来此解闷。不料旁边的大汉引起了他的注意。这位兄台气宇轩昂，英气勃勃，不像一般人。于是段誉拿起酒杯来到隔壁桌与乔峰搭讪，请教英雄高姓大名？你我萍水相逢，有缘坐在一起，倒不如痛饮几杯更好。就这样，一个人冥币玩家与一个开挂玩家一拍即合，从此开启了组队模式。待2人喝尽兴后，他们又比起了轻功，当真是飞檐走壁无所不能。光从2人这行为来看，已经属于醉酒驾驶了。但是段誉不甘示弱，他立即使用凌波微步高速驾驶紧随其后。但事实证明，地上跑得不如天上飞得快。由此可见，乔峰的轻功也不弱于段誉。没想到江南除了慕容公子之外，还有你这么年轻的高帅。在下乔峰，你我一见如故，不如咱们结拜为兄弟如何？好，小弟求之不得。今日我乔峰，我段誉，愿结为异姓兄弟，今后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生死无悔。就这样，段誉好运连连，与乔峰结拜成了兄弟。就在此时，丐帮弟子来报，称慕容复的手下与丐帮弟子发生了冲突。此时段誉才恍然大悟，
原来自己的结拜大哥大有来头。莫非大哥你就是天下第一大帮丐帮的帮主？贤弟，你我一见如故，彼此欣赏，才结为生死兄弟，何必再有那些镜花水月的头衔呢？也许乔峰还不知道，眼前这个贤弟也是大有来头。随后，段誉跟随着乔峰的步伐来到了英雄大会，殊不知一场惊天阴谋正等着他们。我丐帮马副帮主是8月17夜里背上，所以乔峰确信马副帮主之死绝对不是慕容公子所为。8月18号，你在信阳与慕容复见面，有谁能够证明？事实就是事实，你就是辽人的遗孤，你就是辽人，你为什么要诬陷我？眼前这个霸气无比的男人，正是丐帮第9代帮主乔峰。他此次召开英雄大会，就是为了帮慕容复洗脱嫌疑，找出真正杀害马副帮主的凶手。不料却遭到奸人的算计，还将他的身世秘密公布于世。你是辽人，他就是辽人，他根本没有资格做丐帮帮主。不是。而乔峰身世秘密的揭穿，归根结底还要从这个深爱他的女人说起。因为就在前不久，马大元之妻康敏深夜约会乔峰，并向他示爱，却惨遭乔峰的拒绝。嫂子，今天的事，天知地知，你知我知，我就当什么都没有发生过。但有一天，你真做出对不起马大哥的事，我乔峰绝对不会宽恕你。乔峰，我一定会让你为今天所做的选择付出代价。就此仇恨的种子在康敏内心种下，因为在他的眼里从来没有男人可以抗拒他，就算是大英雄乔峰也不例外。没有一个男人能抗拒我，你凭什么？于是康敏利用美色收买权冠清，然后利用他联合4大长老在武林大会上败坏乔峰的名声，称他连同慕容复杀害马副帮主，才登上了丐帮帮主之位。执法长老白世敬听闻后立即给乔峰洗白。辽夏一战，是谁舍命救了汪帮主？泰山武林大会，是谁中了剧毒？还要拼死一搏，这些你们也忘了吗？听闻此话后，4位长老深感惭愧。此刻他们才明白，听信了小人的谗言，才冤枉了乔峰。但为时已晚，按照丐帮的帮规，背叛帮主那是死罪。宋西陈武4大长老，不信他人谣言，图谋叛乱，危害本帮大业，罪当一刀处死。乔帮主，宋某实在对不起你，自行了断便是。说罢，宋长老震断绳索，欲想自尽谢罪，可乔峰立即阻止。他拿起匕首，当机立断插入自己的胸膛。因为按照丐帮另外一条帮规，如果弟子犯规，帮主想要加以宽恕的话，就必须自流鲜血替他们洗清赎罪。这足以证明乔峰是个明辨是非的好帮主。他利用3刀6眼替4位长老洗清了罪名。权冠清，你可知道，因为你的野心，害得我丐帮险些陷入一场浩劫之中。就在乔峰大怒之时，搅屎棍康敏到达战场，他将乔峰的身世公诸于世。一旁的智光大师也加以证明，乔峰确实是当年汪建通在雁门关外一战后收养的辽人之子。听闻此话后，乔峰大怒：你为什么要诬陷我？不是，乔帮主，乔帮主，智光大师在江湖上人人敬仰，你不能伤害他。在大长老的劝告下，乔峰慢慢松开了智光大师。而这时，大长老从怀中掏出了一封信件，称这是当年带头大哥写给汪帮主的信件，劝汪帮主不能将帮主之位传给乔峰。你可以看一看，老衲看看，是不是带头大哥的手迹？果然是带头大哥的手迹。说罢，智光大师便撕下了信件的署名，还将它吞了下去。这显然是想要保护这位带头大哥。大家知道他是谁吗？而墙倒众人推，最终乔峰被迫辞去了丐帮帮主之位，踏上了寻找杀父仇人的道路。还有谁要决一死战？接招！不得不说，降龙18掌果然是天下第一。聚贤庄群雄相聚，仍被乔峰打得落花流水。因为就在刚刚，乔峰抱着重伤的阿朱来到聚贤庄，请求逍遥派薛神医为阿朱续命。可任凭乔峰苦苦相求，薛神医仍然不为所动。我为什么要救他？救人一命，是走7级浮屠。当今世上，无论谁带这位姑娘来，我都会救她。只有乔峰你带来，我薛母就是不救。乔峰看着身前这些武林群雄，便知今日必有一场血战。因为这些人的目的就是为了铲除他，所以乔峰来之前就已经做好了准备。随后他当场提议和各位英雄喝几杯绝交酒，酒后所有的交情都一刀两断。之后有仇的报仇，有冤的报冤。有一位想杀乔峰的，就过来先喝第一杯。康明眼看无人敢与乔峰指剑相对，
于是她利用丈夫马大元之死，为这场大战喝下了第一口绝交酒。乔峰，我和你的血海深仇，誓死相讨。有了康明打开的先例，众人纷纷与乔峰恩断义绝。乔峰，老夫陪你喝绝交酒。据说在这一战中，乔峰喝下了整整40多坛绝交酒，就连一旁的小喽啰都以为他喝醉了，于是上去和他叫嚣。结果乔峰大怒，直接一招震伤了小喽啰。我天下英雄喝着绝交酒，是为了将往日恩仇一笔勾销。我和你没这个交情。话音刚落，3名小喽啰立即拔剑而上，然后以一套花里胡哨的剑法对战赤手空拳的乔峰，可惜直接被乔峰打伤。还有谁要决一死战？阿弥陀佛。说罢，老和尚打着除恶务尽的口号，一套连环腿朝着乔峰迎面而去。只见乔峰不慌不忙，慢慢化解。毕竟乔峰的武功也是出自少林，所以老和尚压根就制服不了他，反倒被乔峰用少林最基础的拳法罗汉拳打退。大师，大宋与大辽势不两立，铲除这个恶毒的辽人！上！在丐帮大长老的一声令下，其他几位长老立即向乔峰全力一击，而乔峰处于原地，丝毫没有反抗，这让4位长老羞愧不已。乔峰，你……原来乔峰被人挨打都是在还清丐帮的恩恩怨怨，因为他清清白白做人，干干净净做事，不想欠丐帮弟兄的恩情。等到还清后，乔峰一套降龙18掌随心而发，这等霸道的威力压根无人可挡。尤氏双雄见状上前帮忙，只见乔峰飞身而起，随后一招飞龙在天，直接将尤氏双雄的盾牌打成了稀碎。人在，盾毁，人亡。一旁的康明眼看众人不敌乔峰，他立即命令其他人杀了阿朱。谭婆，杀了他！老婆子，我来了！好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乔峰抽身而出，挡住了谭婆的奋力一击。你们谁敢再动阿朱，就杀了他！今天乔峰就还天下一个太平。废话少说，送你一程。不得不说，乔峰真是个顶天立地的大英雄，真好汉。他为了救治萍水相逢的阿朱姑娘，独闯鸿门宴，一人大战5名群雄，仍不败下风。但最终他的一人之人反被逍遥派薛神医威胁，只要你自行了断，死就一命换一命。就当乔峰答应时，少林高僧打着除恶务尽的口号多次向他进攻，最终乔峰大怒：我一世无辱，出自错误，我反正是一死，就少杀你一人。随后乔峰立即蓄力使出了少林绝学擒龙功，这一瞬间武林群雄的兵刃脱手而出，朝着乔峰迎面而来。就在小编以为天纵奇才就此陨落之时，怎料一名蒙面人及时出现将他救走。纵使乔峰与阿朱的感情情比金坚，可蒙面人还是将他们强行分开，只留下重伤的阿朱在此疗伤，致使这对相爱之人再次感受生离死别的痛苦。而另一边救走乔峰的蒙面人并不是别人，正是他的亲生父亲萧远山。等到乔峰醒来后，他立即给了儿子一巴掌，随后还试起了乔峰的武功。而乔峰虽然在聚贤庄一战中身受重伤，但是面对萧远山的全力一击，他仍然不落下风，武功之高，就连萧远山都可望而不可及。你在重伤之下还能借我20几招，可见你武功之高。你这个傻瓜儿，练就了一身天下无敌的武功，却为了一个相识不久的姑娘险些枉送性命。天底下怎么会有你这么个大傻瓜呢？可乔峰表示自己与阿朱同病相怜，都是无父无母的孤儿，而且阿朱还是世间唯一一个相信他的人，所以乔峰他很喜欢阿朱，也愿意和阿朱同生共死。听闻此话，萧远山热泪盈眶，没想到自己的儿子居然和自己一样痴情，甘愿为一个女子和全天下为敌。同生共死，同生共死。好，让你好好把命留着，干你该干的事情。说罢，萧远山转身离去，留下乔峰一人独自养伤。而另一边，段誉和神仙姐姐王语嫣来到了聚贤庄，两人原本是过来帮助乔峰的，可没想大战早已结束，现在过来可以收拾战场了。结果忙没帮上，还反被吐蕃国师鸠摩智抓了个正着。你们两个敢合起来耍我，今天我要不给你们点厉害尝尝，你就不知道佛爷我有多慈悲。北乔峰，南慕容，天下齐名啊！乔大侠的降龙18掌，小僧已经领教过了，的确是力度非凡呐。可没想到，你南慕容却是浪得虚名。好啊，鸠摩智，如果你不服，我再次放马过来吧。为何鸠摩智让慕容复如此动怒呢？原来就在刚刚，段誉和神仙姐姐路过一家客栈，发现木桩上刻有一处燕字，王语嫣立马认出了这是表哥慕容复家的标志，
于是他按照刻字的方向找去，果不其然，屋内出来一位废话连篇的包三爷。他出来就朝着棒子段誉一顿吐槽，称他不仅人丑，而且武功低微，所以只配当神仙姐姐的小舔狗，压根就不能保护王语嫣的安危。部长，那个番僧，他到底是什么样的人呢？我真想会会他。小僧最讨厌别人在背后狂妄叫嚣。非也非也，我怎么只听到在叫嚣啊？说罢，包三爷便向鸠大师发起进攻。他这种行为类似柯镇恶，一开始总是说着最狠的话，最后要杀要剐悉听尊便，实属是无脑行为。实际他连鸠大师一招都抵挡不住。段誉眼看这牛皮王不靠谱，他立即带着王语嫣驾驶着凌波微步逃离，途中还不忘发射几招六脉神剑。可这些对于鸠大师来说纯属是徒劳无功罢了。只见他拿起招牌就挡在两人眼前，随后一个纵身来到他们身前，吓得段誉连忙说道：“别乱来啊！你在去钱庄的时候答应过我大哥，以后不会再难为我的。”我没有答应乔大侠，不难为王姑娘啊。听闻此话，段誉立即发射六脉神剑，可奈何功力低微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慕容复赶到。慕容公子，幸会幸会。哎，原来是慕容公子啊！鸠摩智，你擒走我表妹，又擅闯燕子坞，这可不是为客之道啊，大师。面对慕容复的谴责，鸠摩智的回答就是强者为王，而慕容复也不甘示弱，他们两人立即飞至屋檐展开了一场决斗。而一旁的王语嫣见过鸠摩智的真实实力，她担心表哥打不过鸠摩智，于是开启了现场解说模式。表哥，快用大战攻去！包三师，快用清澈梅花！见慕容复不讲武德，鸠大师立即飞身而下，朝着他吐槽：“北乔峰南慕容，天下齐名啊！没想到你南慕容却是浪得虚名，还要一个小女子在旁边给你指点。”表妹，你不必多言。鸠摩智，如果你不服，我再次放马过来吧。好，我奉陪。听闻鸠摩智的讽刺后，慕容复暴怒，他拿起长剑就朝着鸠大师乱砍乱刺，明显愤怒已经打乱了他的剑法。就连他身边两位小弟都看不下去了，拿起武器帮慕容复对战鸠大师。可奈何这两人的武功不及鸠大师，一招就被打飞。可见鸠摩智的武功非同凡响，即便他在对战乔峰后身受重伤，可面对这几位小喽啰，他仍旧没有放在眼里。反倒是段誉，他总能在危机时刻使出被动技能北冥神功化险为夷，就连鸠大师见状也只能逃跑的份。今天我就让你死在真正的段家剑法之下。挥之的心，段氏一阳指和六脉神剑的威力，恰可以让我看看这两门绝技威力到底有多大。大水冲了龙王庙，一家人都不认识一家人了。这是两个兄弟为了争夺皇权的战斗。可这些年段正纯忙于找对象，精力压根没放在练武功上，所以他现如今对战延庆太子压根就没了胜算，还没和别人过几招便败下了阵来。他的一阳指也只不过是极高明的点穴功夫而已。我爹怎么这么笨啊，连个瘸腿的老头都打不过，真是丢脸。就在这时段，延庆准备趁胜追击，乔峰立马挺身而出。小大哥，别杀他！乔峰，你真的要管我段家的家事？你要杀他，就必须先过我这一关。好，那我就先杀了你。说罢，段延庆就朝着乔峰迎面而上。没想到乔峰不讲武德，上来直接开大，一招降龙18掌直接打飞了段延庆。就连段延庆的小弟见状都大怒：“鸟贼，你除了降龙18掌，还有什么厉害的？”说罢，岳老二也向乔峰迎面而上。没想到他武功更加低微，乔峰仅仅只用了一招擒龙手，便将他打落在水中。你敢暗算老子，老子要把你咔嚓了！然而乔峰压根就没有理会岳老二，他朝着段正淳迎面走去，并希望他早日养好伤势，与自己决一死战。这让段正淳十分疑惑，还以为乔峰也是自己在外留下的私生子。真不知道段某什么地方得罪了小大侠，说不定他娘也被你抛弃了呢。段某也得罪了。这大概是所有人都不想看见的镜头，那就是乔峰亲手杀害了自己的一生所爱阿朱。可造成这场悲剧的不是别人，而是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。带头大哥就是镇南王段正淳。得知情况后，乔峰立即带着阿朱前往大理，准备报仇雪恨。事后他们两人就准备退隐大漠了。可当阿朱看见段正淳后，
方知他才是自己的亲生父亲。可这一瞬间，阿朱没有失而复得的喜悦，留给他的只有万念俱灰。因为如果自己与段正淳相认，那么自己与乔大哥的感情即将结束。于是他想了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，这样既能保护生父的安危，又能让乔峰大仇得报。于是他深夜易容成段正淳的模样，在断桥相约乔峰，准备牺牲自我替父代过受制。段某今天定当给你一个交代，你杀我父亲，母亲、义父、义母授予恩师，一共5条人命。今晚我就还你5掌。你受5掌之后，无论是生是死，我们之间的恩恩怨怨从此一笔勾销。小兄弟，出手吧！于是乔峰立即飞身而起，施展降龙18掌中的最强5掌。这一刻，阿朱在月光的映照下显得如此凄凉。明明他们两人如此相爱，却因为汤敏的一场阴谋害得两人阴阳两隔。而乔峰曾经许下的塞上牛羊，如今却变成了空手约定。你说，怎么会是你？你告诉我为什么？为什么会是你？安珠，这到底发生什么事？此刻的乔峰让小编隔着屏幕都能感受到从未拥有的锥心之痛。只见他接连将自己全部的内力灌入阿朱的体内，只希望能像上次少林一战中保住阿朱的性命。但这次他显然是低估了自己降龙18掌的威力，毕竟降龙18掌连无坚不摧的扫地僧都称赞是天下第一掌。萧大哥，能与你相遇，是阿朱这一生最幸福的事。只怪阿朱福薄，今生不能与萧大哥相伴到老。阿朱不得已，只好代父受苦。希望萧大哥能就此释怀，跳脱冤冤相报的轮回。我死后，请不要再为难我的父亲，并替我照顾妹妹阿紫，待阿紫如蛋，无怨足矣。阿朱姑娘显然是低估了自己在乔大哥心中的地位，她怎么也没想到乔峰对她的爱如此执着，当真是感情贵在专制，始终如一。最终乔峰心如刀绞，只好将阿朱亲手埋葬在小径湖边，并在一旁替自己挖了一座坟墓。等他报仇雪恨后，便自尽与阿朱同学。你挖了2个坑，是想和我阿朱姐姐合葬于此吗？我就要看看你能不能克我的话。没想到这世上竟然能有使我师父北冥神功之人。这天，虚竹刚下少室山就偶遇星宿派大佬丁春秋。正所谓狭路相逢勇者胜，虚竹本着慈悲为怀的态度劝诫丁春秋不要乱杀无辜。可身为邪魔歪道的丁春秋又岂会听他一个小和尚的唠叨？那老夫就先把你剁了再说。只见丁老怪朝着虚竹蓄力一掌，好在段誉驾驶着凌波微步及时赶来，真是有缘千里来相会，无缘对面不相逢啊！但是段誉的行为明显是激怒了丁老怪，只见他将全部的火力都扔给了段誉。虽然段誉的武功不够高强，但是在绝世轻功凌波微步的加持下，就连丁老怪也拿他没有办法。凌波微步，臭小子，我问你，你可是我逍遥派的门下？什么逍遥派啊？我段誉无门无派，闲人一个。一个无名小卒就能从我丁春秋手里把人救走，那我岂不成了大笑话？说罢，丁老怪再次向段誉进攻。这次他使用的是连珠俯尸功，但凡是中招之人都会全身腐烂而亡。而段誉偏偏使用凌波微步接下了这一招。丁老怪的啦啦队见状立即呐喊助威，他中了我师傅的连珠俯尸功，必然会全身腐烂而死。哈哈哈哈！金秀老天，威震天下，神通广大，法力无边。你看我的脸有没有哪里腐烂了？没事，挺好的。这时段誉恍然大悟，原来他之前在无量山吃下过万毒之王芒古珠蛤，难怪从此百毒不侵。你既然吃了那万毒之王，我就要看看你能不能克我的话。随后丁老怪又朝着段誉使出了毕生绝学化功大法，此武功可以将别人的一身内力化掉，从而成为一个废人。可丁老怪怎么也没想到段誉的被动技能是北冥神功，他不仅化不掉段誉的内力，反而自己的内力源源不断灌入他的体内。没想到这世上竟然能有使我师父北冥神功之人，臭小子，我绝对不能留你！说罢，丁老怪再次向段誉进攻，可没想到段誉又使出了另外一门绝学六脉神剑。然而这套武功时而有效，时而无效。丁老怪见状欣喜若狂，
他一眼便看出段誉对这门武功压根就不熟练。你根本就不会六脉神剑，还是拿命来吧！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少林玄难大师突然出现，以纯正的少林大金刚掌力硬扛丁老怪的独掌，两人势均力敌，打成了平手，从而救下了虚竹和段誉。阿弥陀佛，老衲玄难，久闻星宿派丁老施主大名，原来是少林寺高僧，使劲，使劲！话音刚落，丁老怪脸色大变，朝着玄难大师一招偷袭，将源源不断的毒素灌入大师体内。百般交集之下，一旁的段誉再次激发了六脉神剑的潜力，一招就打飞了丁老怪。但大师也因此身中剧毒，而且此毒普天之下只有逍遥派薛神医可解。大师，您说的薛神医可是聪辩先生苏星河的弟子？正是啊！那太好了！聪辩先生在天龙地崖谷设了棋局，要是找到了他，我们或许就能找到薛神医了。那弟子立刻带您去天龙地崖谷去找薛神医。也就是大师这一次突如其来的中毒，才换来了虚竹百年难遇的奇遇。他即将上演道号获得无崖子70年的内容。小僧法号虚竹。前辈，你这是干什么？我要用我的北冥神功，将你少林派的功夫化去。好运来的时候，真是挡也挡不住啊！这天，虚竹陪同玄难大师前往天龙地崖谷寻找逍遥派薛神医解毒，恰好遇上了数十年无人能解的棋局。此棋局名为真龙，是当年逍遥派掌门无崖子被丁春秋所害后摆下的。他摆下真龙棋局，为了寻找接班人替自己报仇雪恨，可是苦等了30年，仍然无人能破。于是大弟子苏星河再次昭告天下，给各路英雄发去请帖，愿以掌门人之位及70年的功力作为悬赏，诚邀天下青年才俊破此棋局。我师伯祖被丁春秋所暗害，中了他的棋毒。听闻此话后，薛神医立即给玄难大师做了一套全身检查。大师内力精湛，暂时应无大碍，等今日大师了去之后，再为大师驱毒。确定大师没事后，苏星河便展开了真龙棋局的对弈。首战来破棋局的是大理镇南王世子段誉，他棋艺精湛，一表人才，只可惜与苏星河对弈走了10余路后就束手无策了。苏前辈所布下的真龙棋局真是奥妙无比，高深莫测。晚辈慕容复，拜见苏星河苏前辈。久闻慕容公子棋艺高超，更盼今日公子能解开这真龙棋局呀！晚辈献丑了。说罢，慕容复也与苏星河展开了一场对弈。怎料此棋局错综复杂，高深莫测，稍有不慎就会令人产生幻觉，最终走火入魔。就连段延庆这样的高手见状，都深陷棋局无法自拔。这归根结底就是他们执念太深。虚竹眼看段延庆就要步慕容复的后尘，于是他胡乱拿起一个棋子扔在棋盘上，止住了棋局，从而救了段延庆一命。苏星河见状，误以为虚竹是百年难遇的奇才，就让他一战到底。然而虚竹压根就不会下棋。一旁的段延庆为了报答他的救命之恩，以传音入密之术指点虚竹走了6路后，终于破了这个30年无人能解的真龙棋局。虚竹无意间一招自杀，歪打正着解开了真龙。论武功、棋艺，前4人远超虚竹，但只有虚竹破了局，真是有意簪花花不开，无心插柳柳成荫。真龙棋局变幻百端，因人而施。同一盘棋，不同的人走出不同的局面。段誉情根太深，慕容复急功近利，段延庆自鸣不平。这些人下棋时已是心事重重，只有虚竹啥也没想，随手制止反而成功。小僧对棋艺，真的是完全不懂，全凭……快住口！此事千万不能揭穿，现今为徒，需加倍小心在意。不用说了，走吧。就这样，虚竹被送进了一个神秘的山洞，遇到了一位神似张无忌的人。你能来到此处，代表你我有缘。我刚才说了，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说罢，无崖子强行将虚竹的武功格式化，并将自己70年的内力强行灌入他的体内。这一刻，虚竹直接变成了本剧最强者。来，让老夫敬你一杯。是什么事情让丁老怪如此动怒呢？原来就在刚刚，丁春秋正在责罚自己的徒弟阿紫姑娘，却引来了慕容复的不满。或许是阿紫姑娘美若天仙，所以慕容复决定为她强出头。丁老怪，你也是一大把年纪的人，跟一个晚辈过意不去。
不如跟我好好的喝两杯。你算个什么东西？我师父是武林至尊，你有什么资格和他谈论武？闭嘴！这话是该你说的吗？这个啦啦队硬把丁老怪推上了绝路，盲目自信并不是好事。碍于面子，丁春秋只能被迫与慕容复切磋武艺，而慕容复也不甘示弱，立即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一招便秒杀了这个口吐狂言的小喽啰。毕竟这是一个强者为王的世道。叔苏不容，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果然名不虚传。来，让老夫敬你一杯。只见丁老怪再次催动内力朝着慕容复迎面而上，而慕容复依旧不慌不忙从容应对。他们两者内力激荡，气流肉眼可见，底下的啦啦队铿锵有力。慕容复见状，生怕他们口干舌燥，于是这一杯酒送给了他们。可他们压根就无福享用，纷纷重伤倒地。丁老怪，这2个回合下来，你就死了这么多弟子，你真是神通广大，法力无边呐！听到包不同的讽刺后，丁春秋彻底大怒，是要与慕容复的武功分一个高低，不然在这么多弟子面前如何抬得起头？于是他只好使出了毕生所学化功大法。此招一出，就连慕容复都险些招架不住。表哥，小心他的化功大法，快用斗转星移！听到神仙姐姐的提醒后，慕容复立即使出了斗转星移，将化功大法转移到2位小喽啰身上。这时慕容复的啦啦队也开始了叫嚣：丁老怪，你这化功大法害的是自家弟子，还要在这丢人现眼吗？你就认输吧！听闻此话，一旁的阿紫以为丁老怪陷入了僵局，于是他转身逃跑。可没想到丁老怪抽身一挥袖，竟毁去了他的眼睛。慕容复见状怜香惜玉，他使出了全身内力与丁老怪猛地对掌，内力宣泄震倒了全部小喽啰，还将阿紫姑娘震飞了出去。就在丁老怪准备赶尽杀绝的时候，一个神秘人竟然挺身而出，替阿紫姑娘扛下了致命一击。可没想到慕容复此刻也飞身而出，朝着丁老怪一招偷袭，在与神秘人左右夹击之下，最终神秘人大怒，内力瞬间爆发，一招就震得丁老怪身负重伤，连忙转身离去。慕容复，老夫会记住你的。这个怪物的功夫竟然如此厉害。慕容复，你号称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我来问你，你以我之道还施我身，你又怎么施法？那我倒要看看阁下是如何出招。好。看来南慕容的武功确实不能跟北乔峰相比。自从那场真龙棋局后，慕容复整日郁郁寡欢，只能借酒消愁。可就在这天夜里，一位神秘人向他突发暗器，慕容复见状紧随其后，随着神秘人来到了一个漆黑的小树林。之后2人展开了一场决斗，可还没过几招，慕容复就落败了。可见此人武功之高并不在乔峰之下，就连慕容复也深感好奇，你究竟是何人？为何会用伏牛派的百圣神鞭？莫非你就是陷害我的人？可神秘人没有理会他的疑问，随即嘲讽慕容复的武功不如乔峰厉害。之后他又表示，但凡是能成就大事的人，哪一个不经历失败？只有用勇气去面对事实，才能让自己更强大。江湖上会有一场聚会，会有不少旁门左道之人参加。你若能将他们据为己用，慕容家的实力一样可以壮大。随后慕容复便带着啦啦队来到了36岛72洞举行的万仙大会，并发誓一定要将其收复麾下。小畜生，口出狂言！快给老祖宗我磕100个响头，我就饶了你不死！说罢，他就向慕容复发起了进攻。据神仙姐姐解说，他是川西碧灵洞洞主桑土公。此人身体矮小，能躲在大鼎内发射牛毛针，而且暗器富有剧毒。1个时辰内封喉攻心，若得不到他的独门解药，必然毒发身亡。慕容复得知情况后，立即展开了攻势，一招斗转星移帅气无比，直接解决了小喽啰。随后他飞身来到大鼎之上，运用内力将其压制，一招破釜沉舟，直接击碎了桑土公的大鼎。另一个飞身将其拿下。可没想到桑土公的本事不仅如此，他还精通遁地之术，随即喊来了小伙伴们帮忙。慕容复，你号称以彼之道还施彼身，我来问你，你以我之道还施我身，你又怎么施法？面对此人的叫嚣，慕容复只能迎战。此人就是72岛主之一乌老大，此次万仙大会上属他的武功最强。慕容复想将这群旁门左道收入麾下，就必须擒贼先擒王，将其拿下。但乌老大的绿波香露刀使得出神入化，不过在慕容复的眼中无疑就是小菜一碟，因为他除了一僧二卦三老四绝之外的武功全都会，所以慕容复很快就将其拿下。刚才与慕容公子过招，
南慕容果然名不虚传，我们36洞72岛的英雄们佩服至极。乌老大见到慕容复如此厉害的武功，当即就让他带领着众兄弟们前往灵鹫宫挑战天山童姥，拿取阴阳生死符的解药。所谓不知者无罪，慕容复为了光复大燕国，他当即接下了这个使命。大家说慕容复会不会被姥姥打成小狗？路见不平，拔刀相助，本该就是武林人士的道义和本分。人都死了，你还不放过他？为什么我的内力四散？你用的是北冥神功。眼前这个女子就是江湖令人闻风丧胆的天山童姥。此刻她正在修炼八荒六合唯我独尊功，可就在她修炼的紧要关头，一扇石门突然迎面袭来，童姥被迫运功强行击碎石门，而来人竟是一位神似照敏的漂亮女子。你这100岁老妖精，别在这里自作多情啊！这个贱人，到处勾三搭四，你以为师弟是真心喜欢你吗？我告诉你，你天性淫荡，师弟早看出这一点了，只有我才能为他守身如玉一辈子。我看，师姐恐怕是没人爱了吧？贱人，今天不是你死就是我亡！说罢，童姥便与李秋水展开了决斗，这也是八荒六合唯我独尊功与小龙相公的头一次较量。他们两者都属于天龙里边的绝世内功，以至于两人打了几百回合都分不出胜负。一旁的虚竹见状，慈悲为怀，立即去阻止这绝世二老，却没想到引发了无崖子的被动技能北冥神功，强大的吸力再加上无崖子70年的内力，直接将二老的内力以肉眼可见的形式灌入虚竹的体内。你们快放手！我好热！看来不会使用北冥神功真是太可怕了，明明是他自己的吸力太强，却还怪人家二老不肯松手。这个田国光真是太坏了，他就是想吸完人家二老的内力，成为本剧第一人，然后再去吸夏国采花，这下让他奸计得逞了。只见他足足吸收了二老近150年的内力，再加上无崖子的70年融合一下，大概在200年左右，足以让这个傻和尚成为天龙8部第一人。只见他用微笑彰显着自己内心的喜悦，但做人还是要给人留一线的。随后他将二老带出了冰窖，拿出了无崖子送给他的画像，并表示画像上的人就是无崖子的一生所爱。二老听闻此话，立即上前疯抢，都想看看师兄心爱之人究竟是谁。可就在这时，童姥的援兵正在赶来，李秋水生怕自己不敌，只好用装死躲过一劫。姥姥，师叔，他死了！啊！哈哈哈哈！他终于死在我的前头了！哈哈哈哈！眼看童姥命不久矣，虚竹立即上去帮忙，而这时灵鹫宫的弟子也按时赶到。童姥对其一顿乱骂，并当着所有弟子的面将逍遥派灵鹫宫的掌门之位传给了虚竹。而如今童姥唯一的心愿就是想看看画卷上的女子究竟是谁。虚竹闻言立即把画卷递给了童姥，可没想到这画上之人不是李秋水，也不是童姥，竟然是那个神似周芷若的女子。果然张无忌还是深爱着周芷若。而童姥得知画卷上的女子不是李秋水后，喜极而亡。也就在这时，一旁的李秋水从装死中醒来，快把那画拿过来，我要看看这个贱人到底为什么又哭又笑，就这么死了。快拿过来！可当李秋水看完这幅画后，他才明白为什么童姥刚刚一直大笑。原来他们两人为了抢夺师兄的偏爱，争斗了大半辈子，结果两人到死才发现自己是天底下最傻的人，因为师兄深爱之人竟然是李秋水的妹妹，而全剧最幸运的人还是眼前的虚大师。加上魔功，大雪山主播法师鸠摩智特地前来拜见少林，还望少林寺各位神僧恕我冒昧之罪。这天，鸠摩智又驾驶着滑板来到少林寺搞事情，所到之处，少林弟子纷纷倒地，压根就没有招架之力。一旁的方丈见状说道：“法师远来东土，实乃有缘，不知驾临敝寺，有何指教？”原来鸠摩智这次前来就是为了少林派的武林大会，他要以所谓的少林72绝技会一会中原武林的各路豪杰。听闻此话，台下的大师大怒，竟然自称精通少林寺72绝技。不错，72绝技是先主达摩祖师所创，至今也只有达摩祖师一人身兼72绝技。而整个少林寺几百年以来，也只有一个前辈高僧精通了13门绝学，他的实力已经属于天龙第一人了。这个人就是扫地僧。而现如今鸠摩智口口声声称自己精通72绝技，众位大师压根就不信。小僧听说玄生大师几十年如一日，专攻大金刚拳，不知可否赐教？恭敬不如从命，法师请。说罢，玄生大师摆出了格斗式，
是要与鸠摩智决一死战。而鸠摩智依葫芦画瓢同样以玄生大师的大金刚拳展开了攻势。双方虽然使用的是同一种拳法，但是鸠摩智在小无相功的加持下，拳风更加刚猛有力。还没过一招，玄生大师就被打得口吐西瓜汁。大师，阿弥陀佛，玄都院领教法师的罗何指？据小僧所知，玄度大师的般若掌已经练到了炉火纯青的境地。玄度大师，不妨一起赐教吧。说罢，鸠摩智再次施展着玄度大师的绝技，可招式却比大师凶猛了许多。一旁的虚竹见状，似乎发现了其中的奥秘。小无相功？你说什么呢？什么小无相功？凭你的武功修行，怎么能看懂这如此深奥的功呢？还是少说话为妙。只见鸠摩智在小无相功的加持下，将少林72绝技展现得淋漓尽致。因为这套武功有点类似乾坤大挪移，只要看到别人的招式，使用者就可以将其运用出来，而且威力甚至比原来的更大，所以用它来修炼其他门派武功速度非常快。但是鸠摩智使用的是残缺版，所以这套武功还有很多缺陷。整个天龙八部也只有虚竹的小无相功才是完整版，他随随便便使用的入门拳法都可以震退鸠摩智，这让方丈很好奇。虚竹，你刚刚的掌力怎么内功如此深厚啊？显然方丈不知道此刻的虚竹已经坐拥了250年的内力，可能就连扫地僧都不一定是虚竹的对手了。但是鸠大师却不服，因为他不相信这些傻和尚可以打败自己。你一定要在这儿胡说，那就接我一招般若掌。谁说星宿派的武功胜过降龙18掌？乔帮主，我是辽人萧峰，不再是什么丐帮帮主了。今日的少室山下尤其热闹，各门各派的掌门齐聚于此，只为争夺中原武林盟主之位。星宿老仙听闻这消息后，立即带着啦啦队前来凑热闹。这个老家伙一来，肯定会把英雄大会搞得天翻地覆。没错，星宿老仙驾到！你们少林寺的和尚一个个都俗葬身之地，天下武林只有星宿派的武功是最正统的，其他的都是歪门邪道。你们少林算个屁呀！各位大师听闻星宿啦啦队的叫嚣后，是要与丁老怪决一死战。可就在这时，身后的阿紫姑娘却要抢先挑战丁老怪，因为她想利用丐帮帮主庄聚贤报瞎眼之仇，而丁老怪压根就没将他们放在眼里，果断接受了他们的挑战。殊不知等待丁老怪的是一场恶战，因为此时此刻的庄聚贤不仅仅练成了易筋经，而且还锻造了和段誉一样拥有百毒不侵的体质。他是天龙八部中除了虚竹段誉之外第3个拥有如此好运之人，所以就算是丁老怪也束手无策。于是他只好使出了连珠俯视功将其震退，并顺手劫持了阿紫，亦想用他牵制庄聚贤为自己办事。庄帮主，要我放了阿紫姑娘倒也不难，只要你答应我几件事，我就让她回到你身边。我答应，不管多少件事，我都答应你。就这样初出茅庐的庄聚贤走进了丁老怪的圈套。丁老怪让他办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当着天下所有英雄的面拜自己为师，从而毁坏丐帮的威名。但接下来的第2件事情却有点过分，马上去挑战少林寺玄慈方丈，把他杀了。师父，弟子和少林寺无怨无仇，你敢违抗师命？看来你拜我为师全是假的，我绝不会再对这个丫头手下留情。住手！我现在就去杀了他。就这样走投无路的庄聚贤只好被丁老怪当成了杀人利器，向方丈大师发起了挑战。今日你须与我一分高下，胜者为武林新任盟主，败者服从武林盟主号令，不得有违。好，那就让老衲领教你的降龙18掌和打狗棒的绝技吧。方丈被逼无奈下，只好接受了庄聚贤的挑战。而庄聚贤压根就不顾及丐帮与少林的百年交情，他一上手就用星宿神功对方丈大师发起了一波猛攻。可方丈大师慈悲为怀，最终被庄聚贤打成了重伤，这让一旁的段正淳大怒。庄帮主用是星宿派的邪门武功，并不是丐帮的降龙18掌。星宿派神功比丐帮的降龙18掌和打狗棒法不知要强上多少倍，何必要用那么烂的武功呢？谁说星宿派的武功胜过降龙18掌？伴随着阵阵龙吟声，乔峰再次以帅气的姿势出现在我们眼前，并以强大的内力震退了在场的武林高手。随后霸气落地说道：萧峰今天来是为了救一个人。小贼，我看你有什么本事？谁说星宿派的武功胜过降龙18掌？你们3个一块上吧。萧峰何惧？这天少室山下群雄相聚，他们的目的只有一个，那就是铲除辽人乔峰。
那么乔峰真的可以1打3吗？其实真的打下去，乔峰必死无疑。按照原著来讲，乔峰的武功也只是比慕容复和丁老怪略胜一筹，何况再加上拥有易筋经的庄聚贤，乔峰压根就没有胜算。所以就连方丈大师也劝乔峰避避风头。烈日群雄要来取你性命，你就算武功再高强，恐怕也难以抵挡他们呐。不如听老衲一句话，先去避避风头，然后再议。可是乔峰不想因为自己而牵连少林寺的百年清誉，所以他决定一人对战天下群雄。殊不知这一次的高手并不像聚贤装的那么简单，他们都是在江湖响当当的人物。别说乔峰1打3个，就算打一个庄聚贤都略显疲惫，所以他用出了整套降龙18掌，还趁机打掉了庄聚贤的面具，而面具下居然是一副丑陋的面容，引得武林群雄议论纷纷。萧峰，就算你武功盖世，今天天下英雄也不会惧你。可乔峰压根就没将他们放在眼里，如今的他已经做好了必死无疑的准备，是要与天下群雄斗个鱼死网破。段誉得知情况后立即加入了乔峰的行动，是要同大哥力抗天下群雄。而台上的虚竹看着底下2位兄弟，便知此战凶多吉少，于是他再也顾不上少林的清规戒律了，随即也加入了乔峰的团队。大哥，你们喝酒怎么不叫我呀？大哥，我和二哥当初结拜的时候，就你也算在内了。以后啊，你就要改口叫我三弟了。这波神操作属实把乔峰吓到了，因为他从来不与无名之辈拜把子成兄弟，但凡是他的兄弟都是身份显赫之人。可奈何段誉稀里糊涂给他找了个小弟，但此时此刻大敌当前，小和尚还愿意挺身而出力抗天下群雄，可见小和尚是个重情重义之人。于是乔峰当着所有人的面，再次与2位兄弟一结金兰。今日我们3人结拜为兄弟，从此后同生共存。奶奶的，拼多了个没本事的秃驴师伯。大哥，就是这个星宿老怪杀死了玄丹师伯祖和我师父乌鸦子，我替他们报仇。说罢，虚竹提前挑走了一个对手，他以灵妙的轻功飞身而上，与丁老怪展开了不死不休的对战。2人招式凶险万分，但却如同跳舞一般。台下的乔峰本以为虚竹不是丁老怪的对手，但没想到虚竹是个道号玩家。如今的他或许连乔峰都是望尘莫及了。可就在这时，乔峰身后一股凉意涌动，回头一看，竟是慕容复拔剑偷袭。乔峰当即使用降龙18掌应对，可这时庄聚贤也加入了战斗。面对2者的夹击，乔峰又该如何应对呢？今天老夫领教一下萧大王的降龙18掌。怎么样，这一招堪比大理的6脉神剑了吧？我看你今天能耐老夫何？注意看，慕容复本想代表正义消灭乔峰，为自己光复大燕国的梦想奠定基础，可奈何自己的武功低微，非但没能在天下群雄面前杀了乔峰，还反被这个棒子段誉打得生活不能自理。被逼无奈的他只好破罐子破摔，可没想到乔峰及时抽身而来，一把将他举高高。萧峰，你跟谁比小人欺凌，你跟谁人不如？说罢，乔峰将慕容复扔出，可慕容复的自尊心太强，他觉得在天下英雄面前颜面尽失，于是拔剑自尽。可这时一股强大的内力突然袭来，不仅打掉了慕容复手中的长剑，还扔来一口灵钟，一招便震退了天下群雄。可见来者的武功惊世骇俗，而此人就是慕容复的老爹慕容博。萧大王果然厉害啊！姑苏慕容家的武功神奇精奥，天下无双。慕容复，你没学到家而已。今天老夫就用跟你先人所学的参合指领教一下萧大王的降龙18掌。说罢，2人便展开了一场较量。只见慕容博一招就化解了降龙18掌，而乔峰当即从他的招数中认出了他就是杀害汪帮主的凶手燕龙渊。乔峰是要替汪帮主报仇雪恨，可没想到远处又出现一名蒙面人，他以更强大的内力打断了2者的攻势，而慕容博似乎还认识他。尊驾武功了得，在下平生罕见。你隐藏在少林寺30年，究竟是为什么？我也正要问你，你藏在少林寺30年，又为的是什么？他们竟然能在少林寺藏身30年而不被我们发现。这时方丈大师才意识到少林的安保方面一定是出现了隐患，而此次萧远山的出现不仅仅是救援萧峰，还为了在天下群雄面前揭开带头大哥的真实身份，为了报雁门关外的血海深仇。萧远山，萧大侠，哼，不错，那是我爹的名字，
这时乔峰才意识到，这个神似风清扬的老者竟然是自己的老爹。这突如其来的变故让他又惊又喜，这或许是他自从阿朱姑娘逝世后从未拥有的喜悦。如今的父子相认，无疑是让他找到了活下去的希望。待他们父子相认后，方丈主动承认了自己是带头大哥，并将30年的罪行公布于众。可方丈表示，这场误会也是听信了小人的谗言，以至于他酿成了一场大错，而这个小人至今还没有悔恨之意。于是方丈也将其公布于众。慕容博，慕容老施主，当年你假传音讯，以致酿成今日种种大错，你可曾有过丝毫内疚之心吗？说罢，方丈大师便偷袭慕容复，试图引出慕容博。果不其然，慕容博眼看儿子遭人偷袭，立马现身与之一战，并当众承认了自己的身份。乔峰见状大怒：亲戚罪名和手段，都是你这个慕容老贼！我萧峰，今日就要为那些枉死之人报仇雪恨！阿弥陀佛，我们善意，不可妄动。凤儿，此人害得我们家破人亡，只管取他性命，报仇雪恨。说罢，萧氏父子就与慕容父子展开了激战。这场战斗堪称是天龙最强一战，他们双方都施展着自己的最强武学，将周边的事物震得四处横飞。仇恨和欲望果然会使人迷失自我，少林几百年的传承差点毁于一旦。好在鸠摩智这个搅屎棍及时赶到，利用拈花指阻止了这场悲剧的发生。果然，鸠大师才是保护历史文化的标杆。而慕容博眼看鸠大师加入了自己的阵营，当即与萧远山谈起了条件，欲想通过乔峰的100万兵马攻打大宋，从而帮助自己光复大燕国。事成之后再与乔峰划分大宋的江山。如若乔峰答应，当即就可以取了他的性命。可是乔峰心系天下百姓的安危，当场拒绝了慕容博的条件。这时远处传来了一位老者的声音：无题本无树，明镜亦非台，本来无一物，何处惹尘埃？萧施主如此宅心仁厚，以天下苍生为念，实在是菩萨心肠。老僧在此代天下百姓向萧施主致谢。慕容复见他装神弄鬼，二话不说立马上前给他一波教训。可老和尚依旧不忙不慌打扫着卫生。待掌力到达之际，老和尚一个闪现来到他身后，这波操作属实是震惊了所有人。众人纷纷问他的法号，可老和尚表示自己已经活菩萨，以至于连自己的名字都不记得，只记得慕容博和萧远山还是青年的时候，他就已经在这座藏经阁打扫卫生了。这几十年如一日的生活让他成为了藏经阁的监控，每时每刻都监控着萧远山和慕容博的行迹，并称两人强行学习少林72绝技，如今已经并不久矣了。听闻此话，鸠摩智说道：大师在这藏经阁待了70、80年，只学会了相念的功夫啊！明王所练的72绝技威力无比，只可惜急于修成，先练了逍遥派的小不相功，已经命在旦夕了。乔峰看到神僧的一言一行后，立即下跪请求扫地僧救救萧远山。而扫地僧表示，乔峰宅心仁厚，实属于大英雄本色，所以无论乔峰提出什么吩咐，扫地僧一定遵从。多谢神僧。而慕容复本领没有，自尊心还极强，他不愿请求扫地僧帮忙，随即带着慕容博转身离去，却不料被乔峰拦住了去路，一波教训。你爹身上有伤，大丈夫不屑趁人之危，萧母自然会放了他，但你身上没病没痛。好，那今天我就跟你过过招。说罢，慕容复立即拔剑而上，乔峰也使出了降龙18掌应对。那强大的气流再次袭来，扫地僧眼看他们两人都不愿意放下仇恨，可扫地僧也不愿看见有人命丧少室山，于是他念着佛经走进了两股气流之中，紧接着一招金钟罩破解了两人的武功。我们善地，不可能动。尘归尘，土归土，血海深仇，尽为虚空。这天，扫地僧运用一招3尺气强震退了乔峰与慕容复后，他随即一个飞身来到慕容博身前，并将他一掌打死，欲想将慕容博与萧远山两人的30年恩恩怨怨彻底做个了断。可当慕容复看着刚相认的老爹离去时，他瞬间大怒，誓死要给慕容博报仇雪恨。
你这个满嘴仁义慈悲的老秃驴，口口声声说仁义道德，今天我慕容复就跟你拼了！不报此仇，誓不为人！说罢，慕容复就要报仇雪恨，可奈何功力低微，扫地僧仅仅只用了一招，便将他震退了数米之远。正所谓冤冤相报何时了，扫地僧为了保持绝对的公平公正，他又来到萧远山身旁，又用了一掌将萧远山毙命。乔峰见状大怒，当即使用降龙18掌与扫地僧拼命。扫地僧见状仍无所畏惧，继续使用3尺气强攻应对，并将乔峰的降龙18掌抵挡在外。最强防御对战最强输出，以至于他们两人僵持了好久。乔峰见状只好使出了降龙18掌最强一式亢龙有火，其强大的威力就连扫地僧都望尘莫及。阿弥陀佛，好厉害的功夫！降龙18掌果然是天下第一。事实上，扫地僧绝对能打得过乔峰，为什么他还说降龙18掌是天下第一？大家知道为什么吗？而扫地僧与乔峰硬刚内力后压根就没事，他还能带着萧远山和慕容博以蜻蜓点水般的轻功在屋檐上飞行。乔峰与慕容复连他的身影都看不见，可见扫地僧的轻功也不在段誉的凌波微步之下。如果这都称不上天龙第一强者，试问还有谁能够胜任其位？而他今日所做的这一切都是为了让萧氏父子与慕容父子放下仇恨，毕竟仇恨是永无止境的，会使人迷失心智。只见扫地僧脚踏北斗七星阵，立即使用少林玄功施法。尘归尘，土归土，血海深仇，尽为虚空。阿弥陀佛，神僧，萧远山恳请你收我为佛门弟子，求大师收我为徒，多加开导。萧远山与慕容博争斗了几十年，怎么也没想到最终成为了同事。紧接着扫地僧为他们俩展开了剃度仪式，生怕多耽搁一秒，这两人又会变卦。而慕容复不希望父亲剃度出家，于是他竟然以死相逼，希望父亲能够重操旧业。可已经看透红尘的慕容博当场拒绝了慕容复的请求。老衲尘缘已了，和你再也不是父子关系了，你请回吧。而另一边的乔峰果然是大男子本色，他拿得起放得下，只希望父亲平安喜乐，脱离尘世的束缚。孩儿，就此告别。大师，今天恐怕就是神仙下凡，他也救不了你。一派胡言！看在你父亲的份上，我10招之内不使杀手也算是我对挚友的一点心意吧。注意看，慕容复这个畜生狼子野心，他为了光复大燕国的欲望，竟然当着慕容博的面以死相逼，希望父亲能够再回战场重操旧业。可已经看透尘世的慕容博，又怎会为了一己私欲妄动干戈呢？于是他拒绝了慕容复的请求，却没想这一举动惹怒了慕容复。你不是要了却尘缘，忘记我们慕容家敷衍大计吗？那孩儿今天就成全你。就这样，慕容复为了前程，六亲不认，直接结束了老爹。试问慕容复这种禽兽不如之人，又如何能获得天下？所以注定他只有失败。可到了晚上，慕容复又收到了招聘西夏驸马的请帖，这对于想要光复大燕国的慕容复来讲，无疑是一个绝佳的机会。于是他参加了这个活动。可到了第二天，棒子段誉得知慕容复想要放弃王语嫣，迎娶西夏公主，他当即找到了慕容复，苦口婆心的劝阻。可没想慕容复早已迷失了心智，他为了扫除前方的绊脚石，直接对段誉按下杀手。躲在暗处的王语嫣得知情况后，他也随着段誉跳下了枯井。王语嫣本想以身殉情，却没想到成就了与外国人的爱情故事。你连投尽自己都不忘记祝福我，你可真是我的好表妹，表妹！而慕容复所做的这一切，好巧不巧都被鸠大师看在眼里。他首先对慕容复展开了偷袭，欲想杀了慕容复，从而让吐蕃国王子当上西夏国驸马。可两人功力势均力敌，一时之间压根就分不出胜负。于是他随即对慕容复进行恐吓，称自己把所有的事情都告诉乔峰和虚竹，他们两人知道段誉的事情后一定不会放过他。可没想话音一落，鸠大师的身体就出现了问题。这时他才想起扫地僧所说的都是真的。宁王是个练武之才，只可惜急于修成，已经命在旦夕了。而慕容复也不是傻子，他也想起扫地僧那天说过的话，于是他朝着鸠大师说道：还是我来跟你说真相。大师正因为急于求成，想练成各门各派的武功，所以才导致你走火入魔。
今天恐怕就是神仙下凡，他也救不了你。一派胡言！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鸠大师当即否认了这个事实。他决定伪装到底，可慕容复压根就不给大师装逼的机会。他发誓，只要鸠大师对今天的事情闭口不提，慕容复可以看在他老爹的面子上放大师一马。胡说八道！说罢，鸠大师便与慕容复展开了激战。他哪能让慕容复的嚣张气焰盖过自己？在全力进攻下，鸠大师最终走火入魔，遭到了功法的反噬。慕容复见状，当即对他拳打脚踢，还将他打下了枯井。事后，慕容复生怕鸠大师化险为夷，于是他将枯井封了起来。骤时之间，井内一片漆黑，而大师坠入枯井，非但没有死，还对着段誉一波偷袭。好在段誉有被动技能北冥神功护体，他将鸠大师的内力源源不断吸入自己体内。也就是这番操作，才致使走火入魔的鸠大师化险为夷。请问公子，一生中最快乐逍遥的地方在哪里？我是在个冰窖里。不得不说，这个神似田伯光的老六运气是真的好。他首先是胡乱下子就破解了30年无人可破的真龙棋局，从而获得了无崖子的70年内力。之后他又偶遇了逍遥派的2位师伯天山童姥和李秋水，只因为他们2人为了争夺无崖子的爱，于是在西夏国的冰窖中大打出手。虚竹这个老六见状连忙上前阻止，没想到触发了被动技能北冥神功，直接将绝世二老的内力占为己有。这将近250年的内力足以让他在天龙8部中封神。可他的好运还没有就此结束，天山童姥在逝世前还将逍遥派灵鹫宫的掌门之位传给了虚竹，其帮派的实力可以堪比中原武林任何门派，以至于虚竹这个小和尚莫名就变成了土财主。大家觉得他的好事就这么结束了吗？其实并没有，因为童姥刚结识虚竹的时候，为了逼迫他破了色戒，于是给他提前找好了老婆，而且亲力亲为，每晚都给他送到床边。而这位女子的身份显赫，她是西夏国国王的宝贝女儿，也不知道虚竹是如何将她征服的，以至于这位宝贝公主一到深夜就对他念念不忘，被迫无奈他只好寻求父皇的帮助，让他张贴文榜寻找梦中情郎。可是这一举动却引来了那些别有用心之人，他们为了自己的欲望都想要迎娶这位白月光。就比如眼前的慕容复，他是第一个前来打卡，而此次征婚的要求也很简单，只要回答你一生中最快乐的地方在哪里即可。其实我这一生中最快乐、最逍遥的地方，其实是在梦中。话音一落，公主还以为梦中情郎就是慕容复，她立马安排慕容复进入内阁等待。但是为了公平公正，公主还是把答题的机会给了在场的所有观众。我一生之中最逍遥快活的地方，就是日后做了驸马，和公主结为夫妻的洞房之中。还请王子自重，先到一旁休息。哎，公主，凭什么只让他进去，不让本王子进去啊？这做梦也算呀！我也有梦珠啊，我也是他的梦郎。这位吐蕃王子见慕容复做梦都能当上驸马，表示很不服。而这时段誉也出来为虚二哥叫嚣，毕竟虚二哥的心爱之人也是梦中之人。听闻此话，公主又破例给了虚二哥一次机会。可是我快乐逍遥的地方不是在梦里，又好像是在梦里。哎呀，那就也是似梦似幻了。刚才那个讨厌的慕容复已经答过了，你小子要回答变点新鲜的词儿好不好？我们走吧，去看慕容公子。四弟，我又不是在梦里，我是在个冰窖里。冰窖？孟姑，你快回来啊！那个虚竹要回答你的问题啊，是在一个冰窖里。冰窖啊！是一个什么样的冰窖？是个黑暗的冰窖。冰窖游戏，冰窖游戏啊！就这样，虚竹在这个吐蕃王子的憨憨助攻下，终于与心心念念的孟姑相认了，也成为了本剧最幸运之人。怎么就没这个傻小子了？玉儿是我亲生儿子，我不杀你杀谁？什么？试问谁是天龙8部中的老六？这个人非段延庆莫属，既有人替他养大了儿子，还有人将自己的皇位和宝贝女儿都传给了他的儿子。那这件事情是如何暴露的呢？原来就在刚刚，慕容复为了光复大燕国，决定当一回老六。他当着所有人的面跪在延庆太子面前，决定认贼作父。而慕容复此番目的就是想倚仗大理皇室的力量光复大燕国。因为江湖传闻段延庆无妻无子，是个孤寡老人，所以慕容复就是想通过这个漏洞日后捡漏。江湖无妻无子，真想我的晚年竟能得一佳儿！你这个六亲不认的大恶魔！顺我者昌，逆我者亡，受死吧你！听闻此话，段正淳老婆立即阻止了段延庆，并说出了10几年前的秘密。天赐菩提树下花自来，观音长发
听闻此话后，段延庆瞬间停息了怒火。原来当年他惨遭小人的陷害，丢掉了太子之位，向天龙寺求助无果后，本想自尽离去，却没想到遇到了一位白衣少女。此人就是段正淳的老婆刀白凤。他为了报复段正淳的风流成性，因而出轨于落魄的延庆太子，事后却意外怀有段誉。现如今危难之际，刀白凤只好多次暗示段延庆。这是玉儿的玉佩，你就是要杀了他爹，也请你把这个玉佩还给玉儿吧。段延庆接过玉佩，看着玉佩上的生辰八字，当即便确定了段誉的身世。而一旁的慕容复以为段延庆是想帮助自己登上皇位，连连向段延庆后手。一旁的小弟见状，连忙上去阻止。身为大燕慕容氏堂堂皇爷，你怎么能改进段呢？啊！你拜这个人不像人鬼不像鬼的家伙为义父，你就算当了皇上，那也不光彩呀！眼看自己的计划即将被两个憨憨破坏，慕容复当机立断让两人领了盒饭。他为了光复大燕国的执念，甚至可以牺牲自己。在表明自己的忠心后，慕容复趁热打铁，将段正淳的几个爱妃一扫而尽。可令他万万没想到，段正淳失去爱妃后仍然不为所动。无奈之下，慕容复只好只见皇后刀白凤。好在段誉及时赶来，一波六脉神剑成功击退了慕容复。而段正淳面对个人利益和国家传承，他必须选择了后者。大理皇室的血脉必须延续，于是他将皇位传给了段誉，随后以帅气的姿势拔刀自尽。刀白凤见状也随即自尽，并当着段誉的面讲清了一切。殊不知段誉压根就不是段正淳的儿子。你爹的那些女儿们，你爱娶哪个人都行。本以为事情就此结束，没想到慕容复劫持了神仙姐姐，亦想逼迫段誉束手就擒。给我慕容复1万兵马，还有足够的粮草助我赴燕，这样的话，我就可以毫发无损地把表妹还给你。狗杂种，连你老爹的份也罢，我看你小子是真的疯了。我慕容复已经完成光复大燕的使命了。慕容复这个老六，至始至终都在搞事业。他为了光复大燕国做出了最后的挣扎，那就是放弃尊严，认贼作父。可金庸这个糟老头子坏得很，就在慕容复即将成功之时，却让段延庆找到了自己的亲生儿子。这注定慕容复又是一场失败。此次他不仅丢失了尊严，还失去了左膀右臂。饱受打击的慕容复只好跑到墓地寻求安慰。慕容复，你给我出来！你出来，给我说清楚！这是你在挖谁的坟呢？你是不是疯了？不对呀，我记得我爹先出家当和尚了。狗杂种，连你老爹的坟也挖！我看你小子是真的疯了。说罢，云中鹤便朝着慕容复发起了进攻。可就在这危难之际，慕容复精神再次恢复了正常。云中鹤，你竟敢偷袭我！哼，你个小杂种，看见你云四叔也不问个好，看来我老大这干儿子是白收啊！显然云中鹤低估了慕容复的能力，一招过后就被慕容复成功拿下。这是本剧最凄惨的画面。乔峰身为大辽南院大王，他为了阻止大辽攻打大宋，不惜牺牲自我，才换来几十年的天下太平。就在刚刚，虚二哥与段誉得知乔峰被抓后，他们两人立即带着小弟展开了营救。虚竹的身手简直就是妖孽，一掌便打掉了固若金汤的铁门。而段誉纵使在众目睽睽之下，仍旧在万丈城墙内来去自如。不得不说，逍遥派的武功果然逍遥自在。这对于他们来说，在万军从中营救乔峰无疑就是小菜一碟。然而就在他们准备回去之时，却被大辽的将领阻挡在外。乔峰拜主求荣，投靠宋朝，杀无赦！听闻此话，乔峰大怒，他当即就使出了降龙18掌，一招便震开了墙门，随后带领着兄弟们离开了此地。最后他又以一招双龙取水帅气收场。但是他们仍然抵不过千军万马的追杀，这一瞬间生灵涂炭，百姓更多的是无奈。即便乔峰的武功盖世，他也只能眼睁睁地看着更多的人倒在血泊之中，被迫无奈下，他只好跪下请求大王。陛下，萧峰有负厚恩，劳您御驾亲征，罪该万死。今天朕要杀了这帮南蛮们来借旗，然后再一举攻下雁门关。听闻此话，虚竹与段誉立即飞身而上，
此次他们两人为了天下太平而战，所以马力全开。那飘逸的身影在万人群中一闪而过，真不愧是逍遥派的顶级轻功凌波微步。只见他们以最快的速度劫持了辽王，来到乔峰身边。周鹏，你想干什么？按照咱们辽人的规矩，大哥，你应该采无自赎才是。普天之下，我耶律洪基没有的还真不多。想要什么，你尽管开口就是了。萧峰恳请皇上立即退兵，请皇上有生之年绝不率一兵一卒南下侵宋。